想到上次老爷我呢在实验岛拿下空前的胜利，到现在可是食色两样，回味无穷。那个牛不是要在海边，怎么带我来这边？他牛的啊？他牛，后面他牛。大牛吃这个 ？Oh my god！ 我说这个大家还是一个这个真笑哎哈！咱们是说好要找大牛没错，可是也不用找那么大一只吧？白牛，很香啊，好吃呢，有没有？香一香。这是什么枣？甘い。好卖呢。美味しいね。美味しい。